大家好，我是阿信助教，今天要来跟各位讲 switching loss。各位应该有听说过，3C 产品没有使用的时候，插头插着也会耗电，那是因为电源供应器本身自己也会耗电哦。其中一项就是这个 switching loss。但是要测量这个东西，可不像使用3用电表这么简单，它需要一台专业的仪器，所以我等一下呢就要用这个固伟的示波器GDS 3652A 来做测量，而且呢还要搭配一些专业知识才能够做正确的量测，因为这里面洞真的很多，等一下我就会一并介绍。那我今天呢就要拿一个 DVD player 拆下来的 AC/DC 电源模组来当我们的待测物。要测量的对象就是这一颗主晶体的 switching loss， 它就是交换式电源的心脏。先来科普一下什么是 switching loss。一般的电晶体在做 on/off 切换的时候，它的电压电流波形大概是长这个样子。在 turn off 的时候呢，电压最高，电流最低；那 turn on 的时候呢，电压就最低，然后电流最高但是实际上，在 on/off 交界的地方，它的波形不会是垂直的哦，它基本上会有一个坡度，像这样子，它会有一个坡度。那 switching loss 呢，就藏在这个里面，你只要把电压电流的波形相乘起来的话，就可以发现这边有个小小的凸起，这个呢就是 switching loss 的功率，也就是被浪费掉的功率，这边呢是 T on， 那这边呢是 T off。你看这个波形很漂亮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在 AC/DC 的交换式电源里面，这个波形就会有点不一样。大致上呢，看起来会像这个样，这个就是它的波形。那是因为电晶体是跟变压器、反向二极体还有电容等等接在一起，所以呢会有比较复杂的交互作用产生。那它的波形看起来就很不一样。这边就先给大家看过。到了后面呢，我们看到真正波形的时候呢，大家才会认得它。我这个电源模组的电路图就长这个样子，它的主要电流路径呢，就是沿着红色轨迹这样下来。那要看 switching loss， 就要把这个电晶体的电压 VDS 跟电流 IDS 做相乘。那但是这两个值好量吗？其实不好量哦，因为要么你就要口袋够深去买一个插动碳棒跟电流碳棒，要么你就要运用一些技巧。利用普通的电压碳棒来完成测量。那先讲为什么要插动碳棒跟电流碳棒，因为变压器的一次侧这边它的地它的这个地是热地，而示波器这边的地呢是冷地。那冷地跟热地如果直接接在一起呢，就会爆电路。所以要测量一次侧的元件电压，就必须要使用插动碳棒。那这个就是最正规的使用方式。那关于刚才提到的冷地跟热地的一些细节呢，各位可以看右上角的影片说明。再来就是测量 IDS 电流，这个就需要电流碳棒了。这个呢就所费不赀咯。即便是刚才讲的插动碳棒也不便宜。所以呢，如果只是一时好奇想要看一下 switching loss，基本上不太可能去特别买来用。但是你如果手边只有这种普通的示波器碳棒，那该怎么办呢？注意这个就是 mega 啦。你只要把示波器电源插头的 ground 断开就可以了，就用这个东西，应该很常见吧？这么一来呢，当我们把碳棒的 ground 接到热地上面的时候，示波器的 ground 也跟着都是热地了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顺利的量到 VDS。但是呢，这么做是需要付出风险代价的。示波器的任何金属外壳绝对不能碰到任何冷地，否则呢就会直接爆电路。那有人可能会说，那既然会爆电路，那我是不是就直接把那个示波器插头的 ground 就折断就好啦？不行哦。那只是说在我们目前的需求之下，示波器不能接地。如果你是要测量电话线的讯号，那示波器就一定要接地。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，你可以看一下我右上角的影片。不同的情况就会有不同的需求，那自己要会判断。那接着电流 IDS 要怎么测量呢？在没有电流碳棒的时候，就要采用 shunt resistor 的方式，也就是在电流路径上面串接一个小电阻，像我就串接一个 0.5 欧姆的电阻，我是用2颗1欧姆来做并联。那这样子呢，就能够借由测量电阻两端的电压来换算得到经过的电流。那示波器这里的设定就要改为电流刻度，电压电流的转换倍数也要设定为2倍。那我们要怎么把小电阻串到电路里面呢？
如果你的电路原本就没有 shunt resistor 的构造的话，那真的就要大动干戈了。像我们就遇到了，来给各位看一下哈。这里面呢，原本的电晶体呢，要先拔起来，放到某个地方，然后再把小电阻把它串接到我们的电流路径。这两个呢，分别是1欧姆哈，所以总共就0.5欧姆。那之后呢，再把所有的线呢，通通一条一条焊回去。大电流就用比较粗的，小电流就用比较细的。那为了要怕干扰，所以我也做了一些对角的工作。那所以整个做起来呢，是有一点麻烦啦。东西都就绪了，我们就来测试看看这个 Power Module 它的 Switching Loss 是多少吧。那再提醒一次哦，我们接下来呢，就要把 Module 的热地当作示波器的地，所以一定要先确认示波器的电源接地线有断开，还有呢，仪器本身外露的金属接头呢，也不能够跟其他的设备有接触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把待测物的电源把它打开。好，各位现在呢看到的波形就是电压跟电流的波形。这个刚才有跟大家提过，现在看到本尊了哈。黄色的呢是电压，蓝色的是电流。那我们现在就选 Power Analysis。然后选择 Switching Loss。好，你现在看到下面有多了一个红色的轨迹，这个呢就是功率，就是电压跟电流波形相乘的结果。那你看这个 on/off 的交界处是不是有这个一支一支的啊？那这个就是 Switching Loss。因为这个是650 mega 示波器我们现在把它放大来看一下你把它放大来看一下有没有？这个呢？这个就是 switching loss， 看起来很清楚嘛有一种看高解析画面的感觉，因为它频宽够大，所有的量测数据都会出现在荧幕上。有的时候你会发现它量不到，它量不量得到跟 reference level 很有关系，因为交换式电源的波形都比较复杂，而且每一个待测物波形都不一样，所以我们要另外设定 reference level 来让示波器判断电晶体 on/off 的时间点。那我们就先让这个波形呢，把它调整一个比较好看的位置，然后呢，把它 single， 那 single stop 之后呢，我们这个波形呢就比较好看了。先来看一下选单reference level 选单，它总共有3个 level 要设定，高、中、低那波形的最高呢是100%，最低是0%。那我们先讲 low level low level 呢一般设定是5%，那目的是用来避免杂讯来影响计算。那只要你设定在5%，大概都可以在杂讯之上了。那再来是 high level，high level 呢一般预设是90%，那你最好呢是把它设定在这个上升段的快结束的地方。那实际上多少你还是要自己调。像我电流这边我是设定成47.6%，所以呢这个就要自己踹一下。那再来是 middle level，middle level 它的位置就没有一定了，它是用来协助示波器更精准的找到 T on 跟 T off 的时间点。那它的重点就是尽量避开这个震荡区不然就太为难示波器了。那我自己是设定在比较偏低的位置，你看我设定是20%或者是12%这样子。那这边设定好之后呢，答案呢 switching loss 的答案就会秀出来了。那这个计算的结果是从哪里算到哪里呢？我的意思是，它是算一个 on/off 还是很多个？那其实这个就是看需求，所以这边呢就有一个称为 gating 的选项，你可以决定到底波形的哪一个片段要拿来计算 switching loss， 这就有点像是限时抢购的概念，门有打开你才能够进来计算，那门没有打开你就没有办法。像这个 gating off 我们先看一下选单。像这个 gating off， 它就是一个便利商店的概念，它门整天开着，也就是没有 gating， 随时呢都欢迎光临，整段波形的数值全部把它加起来就是答案了。另外呢，就是一个 screen，gating screen 呢，它只会计算出现在荧幕上的波形。你看上面这个 bar 有一个红色波浪，对不对？这个是示波器抓进来的整段波形。那荧幕上的显示波形只是白色这个框的部分所以呢，我们看到的 screen 画面只是整段波形的一部分。那 gating screen 就是指计算白框的部分，这样子。那再来是游标 cursor，between cursor，
Between cursor 的意思就是说，你可以设定2个游标，像这边出现 cursor 1跟 cursor 2啊，它就是只计算这2个游标中间的波形。那当然就比较有弹性啦，你可以自己设定 cursor 的宽窄这样子。那我想呢，这3个选项呢，应该是够用的啦。最后还有一个东西叫做 conduction loss。刚才我们讲的 switching loss 呢，是发生在电晶体 T on 跟 T off 这个短短的时间之内所消耗的功率啊，而且呢，这个功率还是电压跟电流波形相乘得到的。那 conduction loss 呢，就是夹在这2个时间点的中间，称为传导损失啊，也就是说它是电晶体导通的时候所吃掉的功率。那这要怎么算呢？来，我们看一下选单哦，这里有 conduction calculation。那你 conduction calculation 呢，你可以波形电压电流波形相乘来计算。那你也可以怎么计算？你也可以把RDS， 如果你用的电晶体是 MOSFET 的话，你可以把 RDS 呢当做参数填进去。你看哈，我们现在把它选 RDS， 那我们这个 RDS 呢，你就可以选择，像我这边目前是出现154 milli ohm， 所以呢，以这个为参数，我们就可以得到 conduction loss 的能量还有这个功率都出现在这边。那你如果用的是 BJT 啊，那么你就可以填入饱和区的 VCE 啊，像我们现在把这个 VCE 填进去103 millivolt， 那当做参数填进去有没有？然后呢，能量跟功率呢都会出现在这里。那所以呢，有不同的选择可以让你计算出消耗的功率。你看哦，光一个 Power Module 可以测量的东西还挺多的。其实呢 ，Power Analysis 里面呢还有很多其他的项目啦。那以后有机会我再挑几个来介绍。那我今天就简单介绍了怎么样测量 Switching Loss。那你如果跟我一样用的是普通的电压探棒，那里面哦就有很多美感了啦。那它会需要很多额外的前置作业以及风险管理啊。那我想今天就先为各位介绍到这边，别忘了要记得订阅实作派电子实验室哦，拜拜。